然俗话说得好，不要在别人的伤口上撒盐，但是对于那些天生发二的小伙伴们来说，如果我们不在他们的悲剧人生中留下一片欢声笑语，那他们一定觉得咱们太不够意思了。大猪蹄儿、酱肘子、红烧肉都是我的大爱呀、快让我统统吃掉。哥们儿，给我挑个新鲜点的，我回去榨汁儿喝。放心，保天保水，我给你把皮包了，省得你扎手。最近这两天老是上火，听说吃点仙人掌就能去火。宝贝儿，呆弟今天让你体验一把无敌风火轮的感脚。哦，呆弟，你对我真是太好了。宝贝儿，很刺激，有没有？要不要再快点儿？你说什么？是谁在和我说话？我好像晕了。哎呀妈呀，姑娘好像算错账了，少收哥好几块，赶紧跑。戴着新买的头套小眯一下，相当幸福啊，有没有？我的个神哪、多亏没人看见，姐的光辉形象。